大家好，今天呢，我们来讨论一下这个肺部听诊的附加音啊。那么，肺部的听诊啊，也是咱们一个是临床工作中呢经常要遇到的这么一个内容。第二个呢，也是咱们各种考试常考的这么一部分。那么，肺部的听诊说起来简单，但是其实里边还是有一些细节的内容呢，可能如果咱们不进行一个系统的总结的话，容易漏掉一些问题当然，今天呢，咱们并不是说把所有的听诊从头到尾讲一遍哈。为什么提出这个问题呢？就是说，我在自己个人的学习过程中包括和其他的同学交流的过程中，发现这个肺部听诊虽然没有什么特别深奥的理论说难以理解那倒没有，但是呢，它的概念在某些不同版本的教科书或者参考书或者是再加上什么呢？中英文翻译之间的一些问题有这些问题因素共同存在，就导致了一个概念上的一个混淆那么就是说，有的时候咱们中文的理解和英文有点匹配不上那么其实就即便都是英文的材料它们之间也会有一些差异，所以这个就是导致了一个什么呢？就是这种附加音，大家有的时候看到它的词汇，你有可能不太理解它到底在说什么所以今天呢，其实主要就是把这个附加音呢，系统的这也就这一个小的内容，跟大家一起来复习一下。那么我们听诊首先明确一个附加音是什么？我们听诊其实是由几部分内容来构成的那么第一部分就是正常的呼吸音所谓正常呼吸音呢，其实分三大类从右边这个图上我们看这一个人的双侧的肺部，中间呢这个是气管分成左右两侧的支气管当然左右两侧的主支气管又分为什么呢？叶支气管、段支气管就逐级的往下走。那么当然继续往下走就越来越细包括到后边的什么呼吸末这呼吸性的这个支气管什么这些最终到肺泡这个肺泡就到了咱们肺部最微小的一个进行气体交换的结构了。那么在中间气管和主支气管这个位置，咱们听到的一个正常的声音，这就是什么？叫做支气管呼吸音。那么再往远端走一些，大家可以看到，比如说在叶段支气管这个部位，听到的叫做支气管肺泡呼吸音。那么当然走到最外侧最外侧这块已经，你像这个圈这儿已经没有什么大的这种支气管了基本都是肺泡为主，所以这个位置咱们听诊是应该听到什么呢？叫做肺泡呼吸音这就是正常的呼吸音。那么异常的呼吸音体现在什么方面呢？那么第一个就是强度它听起来有的时候增强，有的时候减弱包括第二个方面就是时间有的时候延长了，有的时候缩短了。那么还有的时候是性状的改变比如说正常的呼吸咱们听都大家可以拿听诊器带上听一听自己你比如听一下，首先听一下支气管的呼吸然后听听支气管肺泡呼吸当然你也可以听一下自己的肺泡呼吸是吧？它听起来应该是一个比较光滑、比较连续的过程那么如果你的性状有问题，指的就是说你听起来这个声音好像有点粗糙有点跳跃就不太正常。那么这个呢，异常呼吸呢，咱们要求不多其实对于咱们来讲，学习的时候呢，考的最多的最重点的内容是第三个，就是这附加音附加音在有的时候也翻译成罗音那么它的英文呢就是这个adventitious sound这是它的英文。后边咱们主要探讨的就是这部分内容。那么这是第三部分第四部分叫做语音共振vocal resonance。语音共振是怎么检查呢？是把这个医生的双手或者护士的双手放在病人的前胸或者后背上然后这个时候呢，让病人嘴里说一这种声音持续发一个相对长一点的声音，你用手去感知它的这种在胸壁上的这种震动那么这些呢，其实就是说我们叫 head to toe 这种检查的方法，
这些方法都是很基础的一些物理检查的方法它的出现其实就是和咱们医学发展早期你没有太多的这种可以借助的工具所以呢你就得拿手去体会。那么当这种震颤比如说增强或者减弱，那么就通常意味着它胸腔里边或者肺里边出现了某些疾病那么这个呢，对于咱们来讲也是用的比较少那么最后一个就是胸膜摩擦音了pleural friction rub。那么胸膜摩擦音呢，就比较相对的简单一些它是发生在胸膜炎之后胸膜炎之后呢，它的胸膜腔里边有一些粘连所以会导致这种声音。那么我们现在呢，就把这个附加音呢它具体的分类然后它的英文中文是怎么回事这一章幻灯片呢，我们来主要探讨这个内容。我刚才提到过英文不同的书籍它的分类方法不一样。那么中文的书籍和英文的书籍呢，在翻译上又出现了一些不一致所以这些问题凑在一起的话，就对于咱们理解呢，造成了一定这种困难那么我参考了一些不同的版本的书包括咱们一些中文的翻译的书我把它总结了一下，大概就是这么几个最主要的内容我觉得咱们如果把这些理解了的话基本上对于日常工作还有考试来讲，应该是比较清晰应该是差不多够用当然还有一些额外的东西，大家如果要是感兴趣你可以再继续的深入的去学习。那么最重要的、最常见的一个音附加音叫做什么？失落音就是 crickles。那么在有些书上呢，英文是用 reals 来表达。那么同时呢，其实它还可以分为 fine reals 还有一个叫做粗大的就是细的和粗的这个罗音。什么意思呢？就是说这个罗音的出现的这种听起来呢，有可能是非常细小的，也有可能是比较粗大的像咆哮一样。那么它的原因就是由于液体积聚，或者是有一些囊变那么其中液体积聚这个是最多见的简单形容一下失罗音的产生那么就是当你的气道正常的应该是从气管、支气管液段，然后呼吸、支气管一直到肺泡。那么这个过程应该理论上讲没有太多的这种液体存在但是当你有某些病理变化的时候里边有液体积聚气体通过这个液体的时候，它就会导致一个爆裂音这种水泡破裂的这种声音不同的直径的这种水泡爆裂声音自然也不一样，是吧？那么如果比较细小的接近肺泡部位呢，这一定是那个很细小的爆裂音。如果这个爆裂音出现在发生在这种比较粗大的气道支气管液段支气管这种，那么你听起来就是那种比较大声音的那种这种失落音我们可以比如说再举一个形象的例子，像什么呢？你拿一杯水然后拿一个吸管插到水里往里吹气噗往外吹，这气泡其实就是失落音那么由此呢，咱们其实也可以知道失落音它出现在什么？吸气的时候是最明显。你吸气的时候气体从外界进入到这种气道，然后把它撑破，是吧？就像刚才咱们说吹那个吸管一样，吹出泡来这就是在吸气的时候发生的这种事情那么它就导致这种水泡音或者叫爆裂音。那么呼气的时候这种就相对少第二个呢，咱们说说干罗音干罗音呢就和它就不一样了我们叫 wheezes， 有的时候叫 wheezing那么它是由于气道狭窄、气道缩窄导致的最常见的原因就是 asthma， 就是哮喘大家首先要知道哮喘它是一个什么病它哮喘其实就是由于各种致敏原导致你气道的一个收缩气道缩窄，所以这个病人会出现一个持续性的一个就像吹哨似的那种声音大家想一想，你正常的气道如果明显的缩窄了一半甚至更多，那你一定这个气体通过的时候会出现这种像whistle就像吹哨似的那种声音，
而且呢，无论吸气、呼气，其实都存在啊，因为它并不因为你这个吸气或者呼气而发生这种气道的改变啊，所以它是一个持续性的声音。那么干罗音呢，当然大家要知道啊，在教科书或者在某些参考书里边，他会问你啊，说什么时候听干罗音最明显啊？那么按照书上所讲啊，应该是在呼气啊，呼气项最明显。所以呢，简单讲，湿罗音发生在吸气项最常见啊，不排除呢是在呼气的起始的时候啊。所以简单讲，湿罗音是在吸气的时候最常见啊。那么干罗音呢，其实持续啊，但是它呢在呼气项是最明显啊。那么第三个鼾音啊，英文是 rhonchi， 这个呢也是不太好理解的一个词啊，这个概念。rhonchi 还有 stridor 啊，如果你要按英文很多的书的描写都说是一个大气道啊，那这两个都是大气道，它的区别在哪儿啊？它的区别其实是在这个大气道的部位啊。那么首先说 rhonchi 呢，我觉得翻译成中文这个鼾音啊，就是打鼾的这个声音是非常形象的啊，这个声音听起来就像一个人睡着了打呼噜那个声音啊，比较持续，比较低沉。那么它的成因啊，是因为大气道里边出现了粘液啊。那么大气道指什么？指气管啊，主支气管啊，或者说叶支气管吧。我觉得在这个层次都可以叫大气道。那么第四个 stridor， 我觉得翻译成喉鸣音啊，应该是最准确啊。它也是大气道，但是它发生在这个位置呢，是最靠上啊，在喉。那么喉在哪儿？喉就在连接咱们这个咽和气管之间这个部位啊，就是喉。这个喉呢，咱们都知道一个词叫咽喉要道，是吧？一旦要是喉部出现了水肿、出现了狭窄，那这人呼吸喘气，那就一定会出大问题啊。这个时候声音就是 stridor 啊，这叫做上呼吸道的一个 blockage 啊，这是一个非常紧急的情况，必须马上处理。啊，这个咱们后边可以再详细再讲啊。第五个呢，胸膜摩擦音啊，胸膜摩擦音呢，它是发生在什么叫 pleural rug 啊，发生在胸膜炎啊这种情况下。胸膜炎是什么导致的呢？其实很多时候是肺炎导致的啊，肺炎然后引起胸膜炎。胸膜腔，大家应该知道这个概念啊。胸膜腔为什么叫胸膜腔呢？它是两层膜。啊，中间有一个空腔，这个就是咱们的胸膜结构啊。靠里那层呢是贴在肺表面，靠外那层是贴在胸壁的内侧啊。所以中间理论上是有一个腔的。那么当这个腔里出现了一些炎性物质以后呢，它会形成一种粘连啊。那么这个粘连到一定时候啊，就会出现这种症状了。它所以说出现胸膜摩擦音以后呢，就意味着什么？就意味着你的胸膜腔的炎症啊。下边我们就会详细的按照这个图来再逐一的和大家来复习一下。那么这张图呢，我是从应该是一个博主吧，他那儿参考的，叫 Nursebots Essentials。那么它呢，大家看啊，第一个绿色的这个图叫 Cracos， 大家可以看到双肺是吧？下边有水有泡是吧？这就是刚才咱们说的，把那个吸管往水杯里吹气一样啊，这就是 Cracos 啊。它又分为 fine Cracos 和 coarse Cracos， 分别就是说什么细的那种水泡和大的水泡爆裂啊，就两个。这个呢，一般见于什么呢？第一个就是肺炎啊，第二个就是肺水肿啊，当然包括心衰，包括 ARDS 啊，成人呼吸窘迫综合征。这个肺炎的时候，大家都知道炎性渗出，对吧？所以你肺里肯定会有这种液体成分。肺水肿、心衰啊，都会导致什么呢？就是肺里边有液体积聚。比如说左心衰。是吧？大家都知道左心衰，其中有一些特征性表现啊，粉红色泡沫状痰呐，什么这个不能平卧呀，是吧？端坐呼吸呀，这个听诊有这个 crackle， 对吧？就和它就对应上了。那么其他原因的肺水肿，比如说短时间输液量过大过快啊，那么也会导致肺水肿啊，所以你都会听到 crackles。第二个呢，这个
大家看这第二张图，橙色这个叫 whistle 啊，这就是 wheeze 啊。为什么是 whistle？ 就是吹哨一样，它的声音就像吹哨一样啊。这为什么像吹哨？刚才咱们说了，气道缩窄了啊，这就是这种吹哨音啊。那么它常见的病因呢，就是哮喘啊，包括气道狭窄，包括支气管痉挛啊。第三个呢，ronchi啊，ronchi大家看它画的非常形象，这个肺睡着了，打呼噜呢，是吧 ？snore。那么这个刚才咱们也提到了，就像鼾音啊，就叫鼾音，像打呼噜一样的声音，很低沉啊，又基本上是一个持续的，常见于什么呢 ？COPD 啊，慢性阻塞性肺病，这个支气管炎啊，它有一个特点，就是说这个病人咳嗽以后啊，他这个鼾音呢，有可能就消失了为什么呢？因为它这个粘液积聚在哪儿？积聚在气管啊，或者主支气管很粗大的这种气道里边。你一咳嗽，病人用力一咳嗽，这个粘液咳出来不就是痰吗？是吧？咳嗽出来啊，所以这个音就没了，就消失了啊。那么下边咱们接着第四个的说，它这蓝色的就是底部这个 Strider 呢，它有一点没画出来这张图稍微有一点遗憾啊。Strider 大家知道，它的病变部位在上边啊，就是咽喉的这个部位，这块有狭窄有水肿。那么 Strider 在吸气的时候是非常明显啊，就是那种喘不上来气儿那种声音啊，那很可怕的。那么它呢，就是喉部啊这种上气道的这种堵塞啊，比如说有一个病叫哮吼啊 ，crop， 发生在小孩啊2、3岁、4、5岁，就这个年龄段比较容易发生病毒感染吧。第二个叫 epiglottitis 啊，这个是什么呢 ？epiglottitis 叫做会咽炎啊，会咽炎。会咽在哪儿？会咽其实指的是会咽软骨啊，就在喉部啊，就在咱们的喉部。会咽软骨就是咱们呼吸和这个吞咽啊两个之间它有一个转换，就靠这个会咽软骨啊。咱们呼吸的时候你肯定不能吞咽，你吞咽的时候你也呼吸不了啊。那么当会咽软骨出现一些炎症反应啊，那么就会导致这个喉头的水肿。第三个有异物是吧？误吸啊，那儿堵了一个糖块是吧？那一样类似啊，那就没有气体这种通过了，所以就很急。Strider 是所有这些里边最急迫的，最需要马上处理的啊。这个否则几分钟这病人可能就会出生命危险啊。那么最后一个咱们说说啊，它这个第四个就是叫 friction rub 啊，就是这个摩擦音，胸膜摩擦音。大家可以看拿一个特别粗糙的一个铁刷子是什么东西啊，在擦这个肺，就是那种声音啊。或者说咱们形容一下它的声音是什么呢？大家用的那种尼龙拉锁啊，就是衣服啊或者是鞋，有的时候大家拿那毛毛似的那东西一粘，然后一撕开，呲啦一下，那个就是这个声音啊，叫胸膜的摩擦音。刚才咱们提到过胸膜腔里边有炎症的时候，当一开始液体多，它不一定有这个声音啊。当后来这个液体成分慢慢变少，里边蛋白成分形成了一些粘连的条索的时候啊，所以当你呼吸的时候就会出现这种声音了啊，呲啦呲啦的声音。那么这种声音呢，同时伴随着胸痛啊，这就是意味着什么？胸膜炎啊。那么简单的说一下最后简单说一下这个不同的处理啊。第一个 Cracks 啊，如果是肺炎，咱们怎么处理？抗生素是吧？无化吸入啊，这个促进它炎症的恢复。炎症恢复了，它液体没了，它也就没有这个失落音了啊。如果是肺水肿、心衰，那怎么样？可能还得强心利尿啊，这些方法让它这些液体成分尽快消失啊。ARDS 那就比较急了那有可能得用呼吸机的。第二个 wheeze 啊，或者叫 wheezing 啊，怎么办啊？咱们得哮喘是吧？哮喘的治疗呢，常用的 albuterol 沙丁胺醇啊，这个吸入啊，这是最直接的一个方法。那么这种吸入以后呢，应该在很短的时间内就能得到缓解。那么当然长期的有可能你要用一些抗皮质激素啊，甚至一些其他的什么孟鲁司特钠呀，是吧？还有一些其他的安茶碱什么这些都可能。这个只是哮喘啊。那么这个其他原因引起的啊，那比如说什么气道狭窄，那就根据其他原因相应的处理方式。
那么第3个这个 rhonchi 呢，咱们不用说了，咳嗽呗，对吧？使劲的咳嗽，把这口痰给它咳出去基本也问题不大如果这个痰很粘稠那么你可能得要借助一些湿化雾化吸入这些东西，这些方法或者用一些药物，对吧？那么这个胸膜摩擦音这就是你得治好胸膜炎了你胸膜炎症没了，它这些物质也都没了，也就不会出现这个音了。最后这个 Strader， 这是刚才咱们提到过最紧急的如果说病人已经出现子绀很严重的缺氧了一个赶紧吸氧面罩吸氧 non-rebreather 是吧？面罩吸氧。第二个呢，有可能得采取气管这种紧急的一个气管切开或者气管穿刺，让他先把这个呼吸呢先解决了，然后再去解决那个原因，是吧？你有的时候你原因不是那么快能解决的。这个病人比如说得白喉了，是吧？或者说这个病人是会咽炎，那你不可能几分钟这个炎症或者什么这些就没了，对吧？所以真的很紧急的情况就得气管切开然后呢再治疗原发病这就是大概的一些处理方法。那么今天呢，我们主要讲的就是这个最后送大家一首诗吧这个秋天了这几天也是在下雨这边已经下了好几天的雨了。唐朝杜牧的诗叫《秋夕》，银烛秋光冷画屏，轻罗小扇扑流萤。天阶夜色凉如水，坐看牵牛织女星好，欢迎大家点赞、订阅、分享，谢谢各位。今天我们到这儿下一期再见。